因为它有了视觉能力和不同的传感器，它可以感知周围的环境比如说它可以去预测地面的摩擦力，去看看地面的高度，所以基于这些信息，它可以做一个最好的运动控制，来调整它的腿的高度，调整它的这个步频，来适应于当前这个环境。我们现在正在探索，去帮助残障人士，特别是视力不好的人士，去更好的让他们生活。那比如说，机器狗有了视觉，有了听力，甚至有了这个对话能力以后，它可以很自然地跟残障人士进行交互，并且可以带着他们去逛超市去坐公交车，